贪吃的孕妇舍友偷吃冰箱里的凉皮，意外感染了李斯特菌流产。他痛斥我们是因为嫉妒她怀了富二代的孩子，故意放坏的凉皮陷害他。深夜，他将宿舍门锁死，看着我们在熊熊大火中痛苦哀嚎，他站在门口，仿佛置身事外。你们打破了我的豪门梦，就给我的孩子陪葬吧。睁眼，我回到了他告诉我们她怀孕的这天。我默默把宿舍冰箱里给她留的榴莲千层一口吞了。这一次，他再也别想占我半毛钱的便宜了。舍友刘欣欣拿出孕检报告，兴奋地告诉我们，我怀上赵鹏的孩子了。我揉了揉眼睛，有些不敢置信。上一世，我们好心劝她考虑清楚，孩子无辜，不应该成为她嫁入豪门的筹码。可刘欣欣却说是我们心思歹毒，嫉妒她即将嫁入豪门。最后，因为她偷吃我打包放在冰箱里的凉皮，感染了李斯特菌，导致孩子流产，她就在宿舍放火，烧死包括我以内的3名舍友。这一世，我不会再多管闲事了，只是淡淡的应了一声，哦，恭喜你。其他的舍友也默不作声，都在忙自己的事。刘欣欣没得到想象中的反应，不甘心地将报告放在我眼前。秦小佩，我说我怀上赵鹏的孩子了，你就哦一声吗？我正在完成手里的作业，没空搭理他，不然呢，还要我怎么样？刘欣欣不甘心的又拿着报告去其他2人面前显摆，他们的反应和我一致，没人愿意搭理这个神经。刘欣欣不屑道，切，你们心里肯定嫉妒的要死，我马上要成为富太太了，到时候可有花不完的钱，享不完的福，不像你们，一毕业出去就要当牛马。我冷哼一声，他想的还真美。赵鹏是我们学校知名的富二代，可他是个花心大萝卜，大学3年来，他换过的女朋友，我们3个的手指加在一起都数不过来，更何况刘欣欣还不是他的正牌女友。上一世他跟我们说过他是怎么怀上这个孩子的，他在赵鹏经常去的酒吧蹲守，等他喝的差不多了，就往他怀里蹭。刘欣欣虽然长相普通，不过在那种情形之下，连脸都看不清。赵鹏醉醺醺的抱着怀里的阮玉，就上了隔壁酒店的包间套房里。刘欣欣掏出提前准备好扎破了洞的小孩嗝屁套，不过她肚子还真给力，一次就怀上了。她根本就不敢让赵鹏知道，要是让赵鹏那个狠角色知道，肯定第一时间就会拉他去打胎。他要等孩子生下来，生米煮成熟饭，到时候他不认都得认。我觉得刘欣欣想多了，要是赵鹏不想认，就算闹上法庭也没办法，对方顶多每年给点抚养费，和嫁入豪门当富太太比差远了。到时候她可就是单亲妈妈，一个人带着孩子，不知道该有多难。上一世我们3个就是这么劝刘欣欣的，可她不听，只是一个劲的骂我们善妒。这一世我倒要看看刘欣欣要怎么母凭子贵。见我们还是不搭理她，她也不自讨没趣了。她径直走向宿舍的冰箱，嘟囔着一天都没吃饭，饿得快晕了。她把手伸进冰箱，左翻翻，右找找。秦小佩，说好给我留的榴莲千层呢？不会被你偷吃了吧？她向我投来怀疑的目光。我这人惯来大方。上一世我知道刘欣欣家境贫寒，平时饥一顿饱一顿，就经常给她带些小吃零食，借机贴补她。在她怀孕后，更是经常带她出去补补。可没想到后来因为她自己偷吃我的凉皮，导致流产，还要把锅扣在我头上。这一世我发誓不再当烂好人。她眼尖的看到我垃圾桶里的蛋糕盒子，尖叫了起来。秦小佩，你真的没给我留？我特意没吃饭，就等着你的蛋糕呢，你竟然还都吃了，一点都没给我留。我抬了抬眼皮，怎么，我花自己的钱买的，还不能吃了？刘欣欣，你脸真大，这便宜还占得理所应当啊！刘欣欣捂着嘴不敢置信，秦小佩，你竟然说我脸大，你脸才大！我不管，我还怀着孕呢，饿着孩子就不好了，你快给我点外卖。我再一次真心实意地感受到了他的不要脸。行呗，你管我叫声爹，我就给你点。刘欣欣别过脸，你有病吧？说完，他又在冰箱里翻找起来。他从里面掏出5盒即食燕窝。哎呀，这冰箱里有这种好东西，不早说。他急吼吼的要打开1盒，听说孕期多吃燕窝，生下来的孩子皮肤又嫩又白。冰箱里还有那么多，都给我吧，反正你们喝了也没用。舍友曲甜甜从床上翻了个身，坐起来。谁让你吃了？那是我妈给我寄过来的，一瓶好几百呢。刘欣欣假装没听见，好甜甜，你就当给我肚子里的孩子补补了。都是一个宿舍的，大家都是好姐妹，你的不就是我的？曲甜甜白眼一翻，刘欣欣，你别这么不要脸成吗？你想吃也行，一瓶算你折扣价599，微信转我。刘欣欣立即打开一瓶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速倒进嘴里，一咕噜就吞了进去。行啊，等我当上富太太再给你，一瓶不就599吗？我还以为多金贵呢。他翻了个更大的白眼。曲甜甜立马从床上窜下来，把燕窝锁在了抽屉里。刘欣欣气得跺脚，喂，我还没吃饱呢。你真小家子气，像你这种人，以后保准干不成大事。你等着吧，以后你有什么事想请我们赵家办的，跪下来求我，我都不帮你。曲甜甜冷哼一声，前提是赵鹏愿意娶你。刘欣欣气得跺脚，摸了摸空空如也的肚子，又想去冰箱里翻找吃的。我死死挡在冰箱前面，当初问你要不要一起买冰箱，你说不要，现在买回来你倒是天天从里头偷拿我们的东西吃。什么叫偷呀？你说话真难听。刘欣欣不悦道，算我求求你了，就最后一回，你行行好，给我拿点吃的呗，我都要饿死了。我能饿，我肚子里的孩子可不能饿。我咧着嘴冷笑，孩子又不是我的，谁让你怀的，你找谁去呗，你不敢，我陪你找赵鹏去。刘欣欣彻底蔫了，行，算你狠。他从自己的柜子里的角落掏出来1盒落了灰的泡面。深夜，刘欣欣还在嘟囔着空调开得太低了，
让我们调高一点。哎呦喂，肚子可真疼！你们把空调调这么低，是不是故意想让我拉肚子流产啊？舍友屈甜甜无语道，这也赖我们才开了25°C。我看是你自己吃了过期的泡面闹肚子吧？你还是在外面找个房子搬出来吧，我们宿舍小，可供不起你这尊大佛。社长林山也说，是啊，你在宿舍出点什么事都赖我们可承担不起这个责任。我脑海里突然有个爆炸性的想法飘过，于是在3人的小群里面问他们，你们也重生了？2个舍友朝我投来奇妙的眼神，难怪大家从刘欣欣一拿出孕检报告时就没什么反应，我们3个竟然同时重生了。刘欣欣不满道，你们是不是故意排挤我啊？我也是这个宿舍的一员，凭什么要让我搬出来？谁提出来的谁搬出来。我知道他家境贫寒，生活费不足够支撑他搬到外面住，况且宿舍里就有3个现成的免费保姆，不用白不用。上一世他总是强调自己家境贫困，父母重男轻女，每个月的生活费只勉强够吃饭。可我们这所私立学校比私立学校的学费还贵出一截，不仅如此，分数线也不算低，穷人家的孩子根本不会因为宿舍环境好一点就报考。他说他爸妈重男轻女，那怎么还舍得送他来这所学校？现在想来他的话漏洞百出，并不可信。可笑的是，上一世我们3个都相信了，因此分外理解他想嫁入豪门的心。社长经常替他点名，甜甜给他出孕期产检的费用，我也是冤大头其中之一，不仅经常请他去外面吃吃喝喝，他看上什么只要我能负担得起，从来不会拒绝。只是因为我们觉得舍友一场都是缘分，能帮就帮，可没想到最后还是落得一个惨死的下场，真是好人没好报。第二天我们3个照旧早起去上课，闹钟响了很多遍，刘欣欣还是没起来床。他昨天晚上跑了很多趟厕所，很晚才入睡。等我们出门时，社长还是过不去那道坎，好心叫醒他，刘欣欣，要上课了，你不起来吗？早8是曾教授的课。他烦躁地挠挠头，怒道，干嘛呀？你知不知道孕妇要睡饱，不然会影响孩子的心情的，这不是有你吗？你帮我签到不就好了。我推了推社长，别管他，你已经提醒过他了，他被记旷课也是咎由自取。到了教室，一上课，曾教授就开始点名，手机插在对应学号的手机袋里，一个也别想逃。这个教授的课出了名的严格，一次旷课就扣光评10分，补课要不会让你过，直接重修。上一世，社长将自己的手机放在刘欣欣的手机袋里，导致自己被记了旷课，被迫重修，还被导员骂得狗血淋头。这一世，刘欣欣的手机袋理所当然的空了。曾教授看着空空如也的手机袋，对上班级点名册，刘欣欣呢？刘欣欣来了没？教室里没人应答。曾教授今天的心情不好，一进门就挂着个脸。刘欣欣旷课就是往他枪口上撞，他拍了桌子，我重申过多少次了，旷课1次就没有评10分，竟然还有人敢旷课。他的舍友呢？他现在在哪？社长弱弱举手，他在宿舍呢。社长是个10顶10的烂好人，就算上一世被刘欣欣害死，这一世他竟然还想帮刘欣欣说话。我按下他的手，一本正经报告老师，刘欣欣在宿舍睡懒觉，我们告诉过他这节是您的课了，可他说让我们帮他代签，我觉得大学生最重要的就是诚信，不想来也不应该撒谎作弊。曾教授满意的点点头，这位同学说的对，你们回去告诉那位舍友，不想来就别来了，下学期直接来重修吧。我的嘴角比 AK 都难压。甜甜朝我投来赞许的目光。当天下午，辅导员就找上了门，让刘欣欣去他的办公室一趟。不到半个小时，他打电话让我们几个也过去。一进门，我就听见刘欣欣娇弱的抽泣声。导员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今早身体不舒服，我让他们帮我跟曾教授说一声，可是没想到，我把他们当好姐妹，他们却连帮我请个假都不肯，他们偷偷买冰箱放在宿舍，我都没举报。话还没说完，他又开始抽泣。甜甜气愤道，这简直就是污蔑。辅导员一下抓住重点，你们胆子可真大啊，连冰箱都敢往宿舍搬了，你们知不知道这可是违禁物品？还有，我说你们也真是的，住在一个屋檐下，能帮就帮，你们倒好，还搞起孤立来了。社长纠结道，导员，冰箱的事是我们的不对，可我们没有孤立他，不能什么都赖我们啊。今早我叫他去上课的时候，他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他让甜甜帮他签到，可是曾教授早上是用手机插在手机袋点的名，我们也没法帮他。辅导员有点哽住了，你们说的怎么不一样？到底怎么一回事？刘欣欣的眼神躲闪，我没撒谎，导员，我挑起眉来。好啊，那你告诉导员，你今早是因为什么不舒服啊？刘欣欣心虚了，我就是肚子有点疼，还不是因为你们没给我留饭，我才吃了过期泡面。啊，我还以为是因为你怀孕了呢。孕期肚子疼可不是小事啊，得去医院看看，搞不好孩子就掉了。我勾着嘴角说道。刘欣欣的脸煞得白了，你胡说什么啊，秦小佩，我怎么可能怀孕？我连男朋友都没有。导员看不下去了，秦小佩，你造谣都造到我面前来了。我掏出口袋里的孕检报告，放在导员的桌子上。我早知道他会颠倒是非。导员，你自己看看吧。辅导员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欣欣，你真的怀孕了？虽然现在国家提倡生育，可你还是个大学生，这对你的学业会造成很大的影响。他问了一个关键的问题，孩子爸爸知道吗？他那边是什么态度？刘欣欣见瞒不过了，狠狠瞪了我一眼。他支支吾吾道，知道，当然知道了。我们没有拆穿他。辅导员处于更大的震惊中，早把前面孤立和冰箱的事甩到脑后。在他的印象里，刘欣欣家庭贫困，但性格好，又努力，是个大有前途的小姑娘。
所以上一世他总是站在刘欣欣那边，对我们其他人只会和稀泥。你要不要考虑休学，等生下孩子再来学校？导员见他执着要生下孩子，便提出其他解决办法。刘欣欣眼眶红了，他就爱装可怜，博取同情心。老师，我还是想早点拿到毕业证，没关系的，我年轻，身体好，恢复能力也快，不会影响学业的。辅导员点点头，既然你这么说，那我也不劝了，不过这是一条小生命，有些东西你还是要自己考虑清楚。他说完，转头时脸上慈爱立马消失了。你们3个立刻把冰箱处理掉，再一人写一份5000字的检讨，我向学校上报给你们记过处分，另外取消今年所有评先评优的资格。等一回到宿舍，刘欣欣又露出了另外一副面孔。你们可真贱，故意告诉辅导员我怀孕是不是？你们就是见不得我好心，一群贱人。等我当上了富太太，我要你们好看。我们3个默默掏出纸开始写检讨，没一个人理他，留他在底下无能狂怒。我在小群里问其他舍友，等周末就启动计划。社长，行，我受不了这厮了。社长每年都拿的奖学金，今年不仅因为刘欣欣的原因泡汤了，还要背上一个处分，他恨得咬牙切齿。刘欣欣见没人理他，又开始发癫。他用手机播放不知道哪里找来的音乐，把音量键调到最大。至此，恐怖的歌声开始响了起来。宝宝真乖乖，妈妈好爱爱。一整首歌就重复着这一句歌词，有点像写点。我受不了了，刘欣欣，能不能把你这个该死的音乐关上，吵死了。刘欣欣理直气壮，我在做胎教，告诉我的宝宝，妈妈有多爱他。爱个屁，不就是拿肚子里的孩子当薄嫁入豪门的筹码吗？甜甜也附和道，是啊，你这音乐神神叨叨的，吓死人了，我看起不到胎教的作用，别生出个小神经病来。上一世他也天天听着音乐当胎教，结果害我们做噩梦不说，还把他自己弄得肚子疼流血了。可刘欣欣还赖到我给他带的小蛋糕上，肯定是你在蛋糕里下药了。结果一去医院，医生说是受到外部刺激，和吃的没关系。社长林珊循循善诱，欣欣，我觉得这胎教你放出来没用，应该戴着耳机听，这样宝宝才能听得更清楚啊。真羡慕你的孩子，有个这么爱他的妈妈。听到这里，我和甜甜都忍不住笑了，还以为舍友重生一次还要当烂好人，原来在这里憋着坏啊。别说，刘欣欣还真吃这一套。点点头说，你说的对。接着就戴起耳机，旁若无人地沉浸在自己的音乐世界里。听吧，多听点，这回流产了可别怪别人。刘欣欣周末去市里找网友玩了，宿舍只剩下我们3人。我们趁着他不在，火速地收拾好行李，搬到了学校旁新租的房子里。等收拾好了，去了附近的火锅店大快朵颐，还拍下美美的合照发朋友圈，庆祝我们远离烂人，重获新生。刘欣欣看到之后就炸了，在宿舍群里问我们为什么吃独食，没人理他。我们接二连三地退出了宿舍群。刘欣欣气得一个个私信骂我们自私自利。上一世我们体谅他生活费少，宿舍出去玩都是我们自掏腰包请客，从来没让他掏过1分钱。可后来发现他生活费不少，只是都花在了买上，当然没钱吃喝玩乐了。等周一刘欣欣一回来，更是傻眼了。宿舍被搬空了，连个卷卫生纸都没给他留下。他平时的生活用品都是看见谁就用谁的，自己从来不买。这回没了3个血包，他气得按耐不住，在下课时直接拦住我们的去路。谁让你们搬走的？赶紧搬回来！我差点笑了，你谁啊？你说什么我们就要干什么？你没事多吃点溜溜梅吧。舍友甜甜也说，我们没义务在搬走前和你打招呼，我们得到辅导员的同意就可以了。我们之前就跟辅导员商量过，刘欣欣一个孕妇在宿舍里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担不了责。反正我们已经被处分了，光脚的不怕穿鞋的。在我们软磨硬泡下，辅导员最终同意了。刘欣欣不可思议，连忙抓住最好说话的社长，哪知社长害怕被赖上，早一蹦3米远了。你把我的奖学金都给弄没了，还想我搬回来给你当保姆的，你死心吧！刘欣欣气得跺脚，你们等着。接着就拿着水闪进篮球场去给赵鹏献殷勤了。赵鹏搂着刘欣欣，眼神却看向远处的我。我抓住社长的手，林珊，我怎么有点心慌？甜甜和林珊安慰我，别怕，一切都过去了。果不其然，赵鹏当天晚上就申请加我为好友。上一世赵鹏想追求我，被刘欣欣知道了，在赵鹏那里说我私生活混乱，不知道被多少男人睡过，直接把赵鹏的歪心思扼杀在摇篮里。可这回赵鹏却添加了我的微信，他能拿到我微信，很有可能是刘欣欣给的。想到这里，我不免在心里猜测刘欣欣又在使什么坏主意。社长林珊安慰我，你别想那么多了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况且我们重生了，有了上一世的经验，没什么砍迈不过去的。我点了点头，你说的对。我没同意好友申请，可马上刘欣欣又给我发来信息，赵鹏加你，你为什么不加？你装什么清高呢？我回复，不是谁都像你喜欢吃烂黄瓜。刘欣欣在那头气得跳脚，你可别后悔。后悔有什么好后悔的？只是接下来我真的后悔了，后悔没打死这对狗男女。周围的人看我的眼神都很奇怪，那些男生看我的眼神更是不怀好意。我们3个都敏锐地感知到了这一点，不过问其他人，没人承认。不久后，我又收到了好几个好友申请，验证信息里都无一例外地问我多少钱一晚。我的脸霎时间白了。我通过其中一人问他是什么意思，他发来一张图片，是我的俯拍图，从上至下能清晰地看清我胸的轮廓。对面发来一张流口水的表情包，小姐姐身材真好，听说什么男的你都能同意，能不能也给我透一下？我用发抖的手放大图片，周遭的环境是熟悉的宿舍。
我知道这张照片一定是刘欣欣趁我不备偷拍的。去死吧！你们要是再敢传播这张照片，我就去报警了。我回复了对面的人，哪知道他气焰愈发嚣张起来，好怕怕哦，真凶！舍友为我鸣不平，告到导员那去，要求导员彻查这件事，给相关人员处分。导员不想管，可又迫于压力。你们女生一天天的，麻烦事怎么这么多？他查到加我微信的几个男生，把这些人和刘欣欣都叫来，把手机里的照片删了，给人家道个歉。几个男的轻飘飘道了个歉，转身就走。我问导员，这就完了？不然还真要让他们背处分啊？你难道不知道背了处分会影响毕业和就业吗？别给我找事！他瞪了我一眼，转头又做起自己的事情来。我心灰意冷的出了办公室，2、3个男生站在门口等我们。几个小婊子还敢告状？等着吧，有你们好看的！他们吹着口哨，在我们3人身上上下打量完后走了。这几个人我都见过，是赵鹏身边的狐朋狗友，都是体育生。刘欣欣抱着手，告诉你们了吧，别惹我。说完，头也不回地追上前面的体育生们。甜甜和林珊抱住我，别怕，有我们呢，我们陪你一起面对。甜甜和林珊也收到了好几个好友申请，通过后，对方发来了他们的裸照，明显是 AI 合成的。他们威胁我们别总是告状，不然就要把照片发给全校同学每人一份，让大家欣赏欣赏我们的好身材。当晚，我们就去了最近的派出所报案。警察的办事效率很高，刘欣欣和赵鹏几人被警察带到局子里，吓唬一下，他们什么都招了，该拘留的拘留，该赔礼道歉的赔礼道歉。程序走完后，民警给几人戴上手铐。刘欣欣叫喊着，别碰我，我是孕妇，要是我的孩子有什么事，你们就完了。民警大声呵斥，这里是派出所，不是你家，安静。赵鹏不怀好意地笑着调侃他，哟，看不出来啊，挺单纯个小女孩，怀孕了，孩子他爹是谁啊？刘欣欣眼神闪躲，绞着手躲在角落。赵鹏把手插在口袋里，痞笑道，哪个野男人的，不会是我们学校的吧？其余的几人哄堂大笑起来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孩子他爹就是你呢？我默默插嘴道。赵鹏的脸一下黑了，放你娘的狗屁，老子那次用了，等下你不会。他眉头拧紧，好像要把对方盯出个洞来。刘欣欣仍旧低着头，不敢看他。这时赵鹏忽然明白了什么，不可能，不可能是我的。刘欣欣很激动，这孩子真的是你的，我没给过别人。赵鹏急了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没有，他惊恐地瞪大眼睛。我在旁边拱火，人家想嫁进赵家当富太太呢。刘欣欣完了，赵鹏家是开医院的，前几个女朋友也不是没有意外怀孕的，都被他拖到医院打了，补偿给够，也没人说什么。刘欣欣是孕妇，没被拘留，被取保候审。赵鹏找了他妈过来处理，他妈一上来就给他俩都保出去了。反正都记档案了，学校那边也会处分。我们没计较，毕竟精彩的还在后头，我们很期待。闹得最凶的几个体育生要蹲1个礼拜的拘留所。对于这个处理办法，我们都已经很满意了。派出所门口，赵鹏拽着刘欣欣的手臂，走，跟我去我家的医院把孩子打了。刘欣欣拼死抵抗，我不打，这是我的孩子，你没资格让我打。赵鹏大怒，我还不知道，你就是想拿孩子要挟我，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刘欣欣还不依，张开嘴就要呼救。赵鹏他妈甩了他一巴掌，把人塞进车里，麻利的坐进副驾。我们仨目瞪口呆，看来赵鹏他妈不是第一次处理这种事。社长林珊担心出事，试探性问道，要不要跟辅导员说说？我刚要脱口而出，别多管闲事，忽然对上了甜甜意味深长的眼神。人命关天的大事，必须得说啊。和我们想象的一样，辅导员并不打算多管闲事，他语气平淡地告诉我们，赵鹏是孩子的爸爸，他也全决定要不要让孩子生下来。我猜是因为赵鹏他们家给学校捐了2栋楼。于是我们折返回了宿舍，将门口发生的事告诉了民警。民警一调出门口的监控，就立马派车去赵鹏家的医院了。后面的事我们可管不着了，这孩子一定得生下来。我们还想看看刘欣欣要怎么凭借着孩子嫁入豪门呢。刘欣欣的妈妈来了学校，给刘欣欣收拾东西。我们这才知道，他们家原来是单亲家庭，刘欣欣是家里的独生女，根本没有重男轻女这一说。刘欣欣的妈妈开了家商铺，挣得不少，她每个月的生活费就有3000，卖惨只是因为她爱占小便宜。刘欣欣的妈妈找到我们道歉，说是她自己没教育好女儿，给我们惹麻烦了。她妈妈很年轻，只是眼下的青屋掩盖不住，看来是为女儿操了大心。她当年就是早早结婚生下刘欣欣，她不想女儿走她的老路。我迫切地想知道后续，于是假装安慰她，欣欣不是个坏孩子，只是走了歪路。欣欣现在还好吧？孩子也……阿姨叹了口气，这孩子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变成这样。我劝她打掉，她非要生下来，说什么不用我管，这下连书都不想读了。我为了她，只能和赵家商量，让赵鹏和欣欣先领证，这样对她和肚子里的孩子也有保障。可她说她宁愿要和我断绝母女关系，也要生下这个孩子。她怨我没给她更好的生活，让我别阻止她当上富太太。我深有感触，母子爱子，则为计之深远。刘欣欣的妈妈为了给女儿好的生活条件，白手起家，这么厉害的女人，怎么生了个这么蠢的女儿呢？甜甜又好奇道，那赵鹏同意了吗？我看赵鹏那么花心，要让他领证安定下来，不太可能吧？阿姨又叹了口气，是啊，那个赵鹏死都不同意，说欣欣是故意扎破避孕套，他为了逃避责任，连这种话都能说出来。男人就是这样，不管大的小的，都是提上裤子不认人，你们可要吸取教训，要保护好自己。我们拼命点头。
刘欣欣走后，我们度过了充满美好回忆的最后一年。爱和稀泥的导员因为刘欣欣差点被赵鹏拖去打胎那事没及时处理，惊动警方，校领导震怒，最后他被学校撤职。刘欣欣成功和赵鹏领了证，生了个男孩。他住进了赵家的大别墅，每天都在朋友圈炫富，似乎过得很滋润的样子。赵鹏回学校继续完成学业，不过似乎性情大变。他整天挂着张脸，不像以前一样身边不离女伴。他变得十分厌恶女性，经常公开发表言论，90%的女人都是心机女、拜金女。听说有回刘欣欣带着刚满月的孩子来学校找他，被赵鹏一巴掌扇倒在地，出尽了洋相。当然，后来的这些和我们都无关了。大学毕业后，我们一起搬到了大城市，继续当室友，又在同一间公司当起了同事，每天一起上下班，一起摸鱼，一起吐槽老板同事，日子不知道过得有多自在。2年后，班长在班群里提议举办同学聚会，地点在大学所在的城市。正值假期，我们仨决定一起回去参加聚会，见见老同学，顺便故地重游。同学聚会那天，我们仨一起闪亮登场。隔壁宿舍的女同学艳羡地说：“真羡慕你们，感情真好，毕业了还在一起。”另一个势利眼女同学忽然插了进来：“这有啥好羡慕的？不就是穷才一起住吗？你还不如羡慕刘欣欣，她现在嫁入豪门，看她过得多好。”她抬手指去，刘欣欣正坐在那里，接受一群人的刻意讨好。你们看，她的裙子是 Gucci 家秋季新款，鞋子是 Jimmy Choo 的，一双好几万呢。刘欣欣也看到了我，挑起眉勾了勾嘴角，不经意地抬起手，向我们炫耀她的大钻戒。过了这么多年，她还是这么装。甜甜笑得鸡贼。我们都没删掉刘欣欣的微信，毕竟她的微信还挺有看头，我们可舍不得电子宠物。有一次半夜，刘欣欣手滑发了一张购物截图，截图是爱马仕的假包，199包邮。甜甜嘟囔道：“我就说她那包和我的怎么不一样呢？”甜甜是富家女，只是过分低调，上学期间掩饰得很好，我们毕业后才知道，她读书时背的那个掉皮的双肩包就要5、6万。我不敢说赵家破产了，但是能确定的是，刘欣欣一定过得不好，不然为什么要买假货包装自己？甜甜凑到我耳边：“那裙子我也有，她身上的也是假的。鞋子就不好说了，都穿掉皮了，可能是她婆婆不要的。”刘欣欣扯起嘴角向我们打招呼：“好久不见啊，舍友们，听说你们现在还住在一起，感情可真好啊。不像我一个人的房间就有100多平米，晚上睡觉都有点心惊胆战的。”社长林珊一脸不可思议问道：“啊，欣欣，你和赵鹏才结婚几年啊，就分房了？”势利眼女同学凑上来问他：“你不是说你们感情很好，你老公巴不得24小时和你在一起吗？”刘欣欣十分慌乱：“我的意思是，赵鹏偶尔不回家的时候，他要接手家里的公司，事业忙，经常要去出差。我就说嘛，欣欣你的命可真好，马上就要当上总裁夫人了。”女同学一脸艳羡。甜甜意味深长：“这样啊，那可得小心点。我听说现在很多老板都会出轨秘书呢，你好不容易抓到手的金龟婿，别丢了。”大家都记得当年刘欣欣是怎么上位的，她一时脸色难看：“你别乱说，没这回事。”这顿饭好不容易吃完，大家还在聊天，墙上的钟一到9点，刘欣欣就很慌张地拎起包要走。女同学拦住她：“欣欣，好不容易聚一回，你别这么早走啊。”我喝了口红酒，调侃道：“人家现在可是豪门太太，跟我们这些打工人不一样。我看电视剧里演的，豪门都有门禁，回家晚了可会被恶婆婆教训的。赵家也是这样的吧，欣欣？”刘欣欣乱了手脚，差点打翻面前的酒杯，却还要假装冷静：“你电视剧看多了吧？我是怕我儿子找我，我得哄他睡觉。”哦，我嘴角勾起一抹耐人寻味的笑。你们家那么有钱，肯定有保姆阿姨吧？让阿姨带她睡呗。女同学晃着她的手：“对啊，欣欣，她说的对，你再玩会儿呗，待会儿送我回去。你不是说今天开了豪车来，我还没坐过豪车呢。”刘欣欣捏紧了手指：“行吧，我跟保姆说一声。”说罢，她就起身去门外打电话。我借口要上厕所，跟了上去。刘欣欣小心翼翼地压低声音，对对面说：“妈，今晚你帮我带子琪睡觉吧，我再留会儿，同学们好不容易聚一回。”她没开免提，可对面的怒斥的声音穿破了手机，我听得一清二楚。你赶紧给我滚回来！你这智障儿子我可带不了，我不管你9点半之前没回来，这辈子都别回来了。还有，你是不是把我的鞋穿走了？刘欣欣压低了声音：“妈，我就借你的鞋穿一会儿，我马上回去。”她挂断电话，转头就看着抱着手的我。哦，原来真的有恶婆婆呀！看来你过得不怎么样呢。刘欣欣咬牙切齿：“谁允许你偷听我打电话了？这可不叫偷听，我只是出来上个厕所，恰巧遇到你了。”我挑着眉毛，露出邪恶的笑容。看吧，刘欣欣，你这种人怎么算计都过不上自己梦想中的幸福生活的。我耸耸肩，有什么好说的？难道说你偷穿婆婆的破鞋？你知不知道没钱还装阔真的很丢人？你的裙子是假的，包也是假的吧？唯一一双真鞋子还是你婆婆的旧鞋。到现在这个地步，你会后悔从前用尽手段上位，怀上赵鹏的孩子吗？刘欣欣跺脚：“关你什么事？秦小佩，我看你是嫉妒我。”“我嫉妒你？我嫉妒你什么？我是嫉妒你带球上位，婆婆不疼老公不爱的，还是嫉妒你嫁入豪门，还要靠买假货维持自己的形象。”我说道。刘欣欣眼中流露出强烈的恨意，她彻底败下阵来：“都怪你，都怪你们！要是你们当初阻止我，我的生活也不会变成现在这样。我本来应该拿到毕业证，找了一份很好的工作，而不是要被那个老女人关在家里整天搓磨。我后悔了，我后悔了，够了吧？我亲妈因为我执意要把孩子生下来，跟我断绝了关系，而我坚持要嫁的赵鹏根本不理我，
他在外面找了小3、小4、小5，把我晾在家里，甚至连我们的儿子也不理不睬。而我含辛茹苦10月怀胎生下来的儿子，半岁就被确诊为高度自闭，医生说他这辈子可能都不能自理，他到现在3岁还不会叫妈妈。说完，他崩溃大哭。我只想说，一切都是他自作自受。和上辈子我们被活活烧死相比，刘欣欣受的这些苦还显得微不足道。毕竟那是3条活生生的人命，有3个家庭可能会因此分崩离析。舍友们见我后脚跟着刘欣欣出去，半天还没回去，便出来找我。映入眼帘的第一幕是我被刘欣欣狠狠掐着脖子，她大喊着：“你去死！都怪你们，要不然我现在怎么会过得这么惨？”甜甜和林珊冲上来把我救下，刘欣欣反应过来，立刻提着包跑了。林珊问我：“小佩，你还好吧？刘欣欣又发什么疯？”我摸着脖子，咳了几声，差点又要去见我太奶了。刘欣欣跟我诉完苦之后，我说她活该，一辈子也就这样了，她就发疯了。甜甜激动道：“不行，得去报警，不能让小佩白被他掐。”我摆摆手劝他们别去。你们说，刘欣欣崩溃发疯，差点杀了我之后，下一个会去找谁呢？答案是赵鹏。第二天，我们重逛市里景区里回忆当年，走累了之后，来到一家糖水店歇脚。头顶的电视播报的一则新闻引起了我们的注意。昨日凌晨4点，警方在城郊别墅区发现4具尸体，其中2男2女，3大1小。犯罪嫌疑人在捅死自己的丈夫和婆婆之后，残忍地杀害了自己3岁的儿子后畏罪自杀。警方初步怀疑，犯罪嫌疑人是因为家庭关系紧张。听到最后，我们3个人都有些恍惚。刘欣欣就这么死了？班级群里突然沸腾，有人把这则新闻转发到班级群里。不是吧，这是刘欣欣？这也太恐怖了，她受什么刺激了？昨晚不还炫耀她过得很幸福吗？幸好聚会的时候没疯，不然我们今天都要出现在这个新闻里。她大学的时候就不正常，哪有大学生心思那么深的，还偷偷怀孕赖上富二代？林珊看看我，又看看甜甜，